等等，地上凉，这床被子你也垫着吧。不用了，一共才2床被子，你盖着吧。 你怎么来了？臣妾是来侍奉太子妃娘娘的。因今日花好，臣妾亲自去花园里折了一些，供太子妃娘娘插并赏玩。太子妃现在还睡着？是。太子妃说五谷她起不来，所以臣妾怕打扰她，就在这儿静静候着。不用了，太子妃向来不喜欢这些花花草草的，都拿回去吧。殿下。 他让你绣屏风，你先把屏风绣好再来。是。殿下，我看你脸色有些不好，是不是旧伤又复发了？没什么，昨晚太冷了，没睡好。 太冷了，这东宫里的人是怎么服侍殿下的？不知道给殿下换一些厚的被褥吗？哎，行了，不说这些，咱们好好谋划一下。太医不是说，崔大将军的病是痰湿所致，乃至迷了心窍，时而糊涂，时而清醒吗？但是太医也说了，心病需要新药医。崔大将军这个病。 如果没有对症的新药的话，是很难治愈的。太医说，要么击一击，将崔大将军胸口的淤血击出来，8成能好；要么就顺势而为，让崔大将军重新领兵打仗，8成也能好。崔大将军都这个岁数了，而且你也知道现在的情形，崔家军已经解散了，怎么领兵打仗啊？那就只能赌一赌，击一击他了。 殿下，您这个可是险招啊！太医可说了，如果弄不好的话，崔大将军的病会越来越重的。我之前不是天天陪着他钓鱼吗？得知崔大将军平生最痛之事，便是他夫人的死。唯有用此事以毒攻毒，方可治其赤诚。我想，若崔大将军知道自己的病情如此， 他也会铤而走险，因为他是个用兵极勇之人。我相信他。明白了。小姐，小姐，东宫这里的花园好大，我看这些花开得特别好，就给你摘了一束。哦，正巧。 路上还遇见了太子殿下，他还问我这些花够不够，要是不够的话，后面花圃里还有呢。他还问你来了东宫以后吃的习不习惯，要不要再单独给你设个小厨房。你们先下去吧。好看吧？ 怎么啦？还在跟他生气啊？他刚刚那副样子，倒像是着急想跟我打听些什么呢。不过你放心，
我什么都没说，我还吓唬他来着。我说你吃也吃不好，睡也睡不好。哎，不对，你俩现在都睡一个屋里头了，这可是骗不到他的。小姐，我是不是说漏嘴了呀？那你确实是吃不好吗？你这2天都没吃什么东西。桃子，我这几天一直在琢磨一件事情。什么事儿啊？我总觉得柳成风并没有死。不会吧？你看，这一切都太巧了。他刚从单独的牢房转回大狱，就马上得了伤寒，然后立刻报了病亡。因为是伤寒，尸首也不能放，就马上烧成了灰。不觉得这一切都实在是太巧了吗？小姐，那你的意思是，崔家军虽然散了，但咱们之前在京中布置的那些暗桩还在。你让人去查一查，看看柳成风在死之前跟死之后，狱中有没有什么动静，还有接顺那边有什么动静。我总觉得柳成风跟接顺都不会善罢甘休的。这是接受他们刚刚派人送来的药。公子，接受那边乌洛传来口信，他对公子的此番行事颇为满意，说还有更重要的事情要交给公子去办。乌洛真是贪得无厌。公子，要不咱们还是想想办法，早日脱离接说的节制，远走高飞吧。阿莹怎么样了？东宫审会森严，属下无能，实在是无法打断。公子，阿树，不要急。反正也不会死，疼倒是挺疼的。可是如果不疼的话，怎样才能记住那种痛彻心扉的感觉？李逆真的该死！我迟早有一天要把阿莹抢回来，因为我也要让李逆知道，被抢走心爱的人是怎样痛彻心扉的感觉。殿下，实不相瞒，家中老妻实在是放心不下小女啊。我也说过了，小女又不似嫁与旁人，可以时不时的归省娘家，或是遣人来看。小女是入了东宫，给殿下做良弟，这君臣之分，老妻也不好前来探望，所以老臣今日就十分冒昧前来看看小女。顾相客气了，若是夫人牵挂，来探望一二也是人之常情。老臣只是担忧小女不堪侍奉殿下。老臣刚刚也问过了，小女是感激涕零，说在东宫，殿下与太子妃娘娘对她都十分照顾。本来老臣也该放心了，可是偏偏小女的侍女刚刚送老臣出来时悄悄言道，说小女不知什么地方让太子殿下十分不悦。自打入了东宫以来，太子殿下对小女从未稍加辞色，就连去他那留香殿里坐一坐，也未曾有过一次半次的。这朝中事多，顾相也是知道的。老臣明白，我只是担心，怕小女
在宫里犯了什么错，或是有什么地方惹怒了殿下，殿下也不用给老臣面子。他若真是犯了什么错的话，就让太子妃好好的教训他便是了。这顾两弟真没犯什么错。那既然如此，就请太子殿下看在老臣的面子上，对小女照付一二。入了东宫这么久，殿下就连他那留香殿也从未踏足过，那在旁人看来，就认定了殿下对小女十分不喜，有意冷落于她。顾相放心，我理会的。你去告诉桃子，让她跟太子妃说，今晚我不去跟她一起用晚膳了，我要去跟顾两弟一起用晚膳。是。还有，一定要让桃子告诉太子妃，然后再来跟我回话。是。我真就这样把原话说给太子听啊？当然了，我们小姐，不，我们太子妃说了，让你一定按照原话原封不动地转告给太子殿下。那好吧。快去吧。哎，桃子，我们好不容易见一面，你就要这样子赶我走啊？我不是赶你走，不是你说的吗？召集回太子殿下的话。那你就没有什么话想要对我说吗？算了，你说吧，你有什么话想要跟我说呢？傻子，跑那么快。殿下，怎么样？太子妃怎么说？太子妃说她从来没打算跟殿下一起用晚膳，所以殿下爱上哪儿去上哪儿去。哦，桃子还跟我说一定要把太子妃的原话告诉殿下。肝疼。什么？你肝疼？那要不要我去叫太医给殿下瞧瞧？不用了，知道你耳朵灵听得清楚。那殿下明明知道我什么都能听清楚吗？对呀。梁弟，太子殿下来了。殿下，免礼，你也坐。下午听说殿下要来用晚膳，这些菜都是我们梁弟亲手做的。不知殿下口味，我就按照以前奶娘教我的，做了一些家常小菜。你们先出去，我有话对梁弟说。是。顾小姐，你对我一直挺好的，且我心里明白你是怎么想的。我知道殿下厌弃婉娘，觉得我不知廉耻。趁殿下不在京中，陛下赐婚，我就入了东宫。可是，其实婉娘也是没有办法。是，我承认我是有一点私心，可那只是因为我仰慕殿下。我知道，我不应该令殿下烦恼。我也知道，殿下只喜欢太子妃。
这事跟太子妃没关系，就算没有她，我也不会喜欢你。我救你，是因为哪怕不是你，是别的人，处于那种危险的情形之下，我都会去救的。我不求你回报什么。之后你也做了很多事，替我绣了我阿娘的绣像，替我寻回奶娘，并且照顾她，我都感念于心。婉娘不求殿下感念。当初我回京，你已经入了东宫，成了太子良娣，而且刚寻了短见，所以有些话，我觉得不合时宜跟你说。但我今日来，我就想把话说清楚，我不想耽误你的终身。殿下，我的终身就是殿下呀！殿下，你怎么能说这样的话呢？虽然我是太子，但除了太子妃，我并不打算要其他良娣、宝林什么的。我知道我现在逐你出东宫，等于逼你去死，所以你就在东宫好好住着。我偶尔也会来坐一坐，让你面子上过得去。在这东宫里，也不至于难堪，但我不会和你有任何情分，只能让你担着良娣这个虚名。不过你不必拘着，等你将来有了意中人，告诉我一声，我安排你假作病逝也好，出家为道也罢，找个由头，将你送出东宫，改名换姓，从此以后与意中人成亲。你还这么年轻，应该与一个两情相悦的人共度一生。可是婉娘只喜欢殿下，婉娘只想跟殿下共度一生。殿下说这些，就好像拿着刀在婉娘的心上割一样。婉娘实在不知道自己哪里做的还不够好，让殿下这样厌弃婉娘。你哪里都好，只是我不喜欢你罢了。可是婉娘喜欢殿下呀，婉娘比太子妃更喜欢殿下。太子妃性格刚硬，处处与殿下争执，而婉娘只要得到殿下哪怕一丁点的喜欢，婉娘就会心满意足了，一定不会像太子妃那样对殿下的。而殿下，你对太子妃那么好，可是她是怎么对你的呢？那是我们的事。顾小姐，我想你从头到尾都应该清楚，一厢情愿跟两情相悦，那是天差地别。殿下，殿下都没有给过婉娘机会，你怎么知道以后和婉娘就不会两情相悦呢？我不喜欢拖泥带水，我更不喜欢含糊其辞。顾小姐，该说的我都说了，你保重。到底说什么了？好像殿下一点也没吃啊。为什么？说要我好好待在这东宫里，他会常来看我的。桃子，你想特这个吃法真的很有古意，就像古人用鼎煮肉，还用菊花花瓣去腥味解腻。
是啊，这锅子下面生着火，煮肉的时候一定要这样涮着，这样的话肉才不会煮老的。小姐，今天您可要多吃一些，最近都没有好好吃饭，人都清瘦了不少。你也要多吃一点。来，这边的肉都熟了，吃。石七郎，这天也太冷了，要不咱回去吧？我都跟他说了，我要去顾良娣那用晚膳，他还装作一副满不在乎的样子。你说，我是不是该晚点再回去？石七郎，其实我没太听懂，你说太子妃都满不在乎，你为啥还要在这儿走来走去？晚些再回去啊？哎呀，我真不知道桃子为什么会喜欢你。他说他就喜欢我这样傻乎乎的样子。是啊，这可不是吗？萝卜青菜各有所爱，傻子，真是傻人有傻福。桃子能喜欢我，确实是我的福气。石七郎，你真不回去啊？不回去。那你要不回去的话，我就先回去了。桃子跟我说，她今天做了我从来没有吃过的新鲜吃食，说要我回去一起吃。殿下，去给我拿一双筷子。哦，不准拿。不是在顾良娣那用晚膳吗？怎么，这顾良娣居然让殿下没有吃饱吃好？这可不行。桃子，去传顾良娣来，我要问问她，是怎么侍候太子殿下的。是。不准去。桃子，你出去。常儿在偏殿等你。是。殿下这是怎么了？就算是顾良娣没有侍奉好殿下，难道我还问不得了？我还要问问你为什么要生气呢？是因为我去顾良娣那儿用了晚膳呢？还是我回来太晚了呢？生气？殿下为什么会觉得我在生气啊？你如果没生气，你为什么要找顾良娣的麻烦，还要传她过来问话？殿下这是忘记了吧？我是太子妃，在这东宫里面，良娣没有侍候好殿下，当然应该由我这个太子妃来过问了。俗话说得好，做一天和尚撞一天钟。既然我现在已经是这个太子妃了，自然要尽忠职守。殿下之前是不愿意做太子的，但现在不是也做得挺好的吗？身为储君，替朝廷谋划，解散崔家军，把我父亲从一个万军统领变成一个颓唐的老人，不就是为了消弭朝廷所担忧的藩镇之祸吗？阿英，我也是迫不得已。你回去吧，我要休息了。我回哪里去？这里是承鸾殿，就像你说的，做一天和尚撞一天钟。你已经是太子妃，就应该尽忠职守。殿下有自己的寝殿，之前不过是新婚之时，在我这睡了几晚地板，做样子而已，何必呢？殿下睡不好，我也睡不好。你这是要赶我走？对，我就是要赶你走。我就不，我不但就不走，我还要在这儿睡下来。
殿下今晚就算不愿意走也得走，我今天晚上不想再睡不好了。 还想用这招？我不会再上你这套。嗯？殿下醒了。 昨晚，我们……殿下不用放在心上，些许小事而已。小事？我就照实跟殿下说吧。其实，殿下真不必介意，反正等我一旦有孕，我就会把你杀了，让我儿子继位。 这样，我就是太后了。怎么，殿下又觉得自己上当受骗了？但你也没吃亏啊。殿下，殿下，来了啊！一早传召，不知有何事？哦，那穆仙鹤的事，打听的怎么样了？他并没有遮掩自己的行踪，只是这个人呢，疏懒张狂，无论什么达官贵人，或者是一掷千金，他都不为所动的。看来这位穆仙鹤。 想要打动他，绝非易事。小姐，小姐，啊，小姐，你怎么突然穿成这样了？哦，我想着你说接触的事情有些眉目，那今天正好可以去追查。哦，是有一个接受人打扮成西凉行商的模样。
最近都有在出入西长京，据说是接受首领乌洛的亲信之人，但是这个消息也不确定是真是假。还是要亲眼见一下这个人才好。真的吗？难怪今天太子妃娘娘这么早起，是自己梳妆呢。我给太子妃娘娘奉茶，看得真真的。她虽然用脂粉遮掩，可她那脖子上好几处呢。唉，留香殿的顾良娣只怕是要气死了。眼见他是先进的东宫，谁知太子殿下连眼角都不曾瞥他一下。一个是硬塞给太子殿下的，一个是太子殿下心爱的人，那能一样吗？那宫人还说，顾良娣乃是陛下赐婚的，太子妃却是太子殿下冒着大雨，在景德殿前跪了整整1天，跪得都吐血了，才苦苦求取来的。一个是硬塞给太子殿下的，一个是太子殿下心爱之人，那能一样吗？小姐，您就别绣了，这幅绣屏就算绣好了，太子妃也不会让您去见殿下的。他那么霸道的一个人，偏生的殿下又这般宠爱他。住嘴！是，小良娣，只是良娣还是应当尽快想办法才是，否则太子殿下真的不会再来了。我叫你住嘴，能听到没有？少爷也来消息催良娣，希望良娣尽快。殿下，这个木仙鹤特别爱吃风鹰楼的菜，有钱的时候每天都来，没钱的时候隔1天来1次。但是柜上都会给他记账，有钱的时候在一起记。走吧，我们去会一会这位木仙鹤。哎，二位公子，来，里边请，里边请。楼上的雅座啊，都给您准备好了。将橙子挖空，填入蟹肉、蟹黄、蟹膏，再封上橙鸡，蒸1克，立时端上。嗨，今日最好的蟹啊，足有7两，先包4只，客人觉得如何？不错。客人这吃蟹的法子新巧，厨房没有做过。若是调味不当，还请客人宽宥啊。只要火候对了就行，没什么当不当的。去吧。好，这就去做。哼，蟹酿橙，这种稀奇古怪吃蟹的方法，你是怎么知道的？哎呀，我哪懂这些呀？你不是说这木仙鹤是个爱吃之人吗？我就想起来，先太子也是个爱吃之人。于是我就问了问东宫厨房里面的人，就知道了一些外头不知道的玩意儿。小姐，那个半庭行商的，今日就在这儿喝酒。二位吃的可好？以后常来呀。好，哎，二位，里边请。不了，楼上要个雅间。啊，好，那楼上请。啊。蟹酿橙。哎，穆先生。这蟹酿橙好香啊！哎，二位，在下闻香而来，不知可否让我尝上那么一口？就1口。穆先生，这是客人的。无妨。这位是穆先生是吧？哎，相逢即是有缘，那这蟹酿橙就让你一份。那我就不客气了。极品呐！你说这东西是谁想出来的啊？把新鲜的蟹肉酿入橙中，再撒上橙鸡，以解蟹之心，这是极品呐！你们2位应该姓裴吧？不对，姓李。也不对。
你们姓顾。先生为何如此猜测？能想出这种吃法的人啊，非大富大贵之家不可。所以开始我猜你们姓裴，但一想，这裴家一群武夫应该不怎么懂得吃，所以我猜你们姓李。但这转念又一想，这李家人死的也差不多了，而且新皇也没听说他老人家有多么爱吃，所以啊，你们八成姓顾。家中有叔父深爱美食，所以便有这种做戏的法子。那你这位叔父一定养了几个好厨子，对不对？唉，可惜叔父早逝，家里的厨子辞去了失之有罢。的确可惜了。那剩下的呢？剩下还有几个？剩下不过3、4个，不过有3位特别出色，有一位擅长做鱼，一位善于制汤，另一位善于制作肉脯。唉，这要是能到你府上赴宴，这神仙也能做的。小姐，刚刚那个行商是不是接硕人？嗯，那是乌洛的堂弟，叫乌延。乌洛对这个人很信任，我在瀛州的时候见过他，别人不认识，我是认识的。那他偷偷潜入西长京，想要做什么？肯定没什么好事。好吃好吃，这厨子手艺真不错。那多谢二位款待，在下就告辞了。再会。就这么让他走了？别急，他这种人桀骜不驯，软硬不知，必须得想法子引起他的注意，并且还得隐而不发，这样才能打动他。放长线，钓大鱼，可不就是吗？生怕惊到他跑了，回头上哪儿找去？查博士，客人有什么吩咐？今天这鲈鱼不错，帮我留一条活的，我要带走，不用你们钱。客人果然好眼光，这南边来的活鲈鱼啊，说句大话，在整个西长京，除了我们丰盈楼，您就是拿再多的银钱，只怕也是没处去找寻。我这就去办。我记得你是不爱吃鱼的。某些人爱吃啊，我又不像某些人，自己吃得好，却从来不想着别人。这顿饭吃的可真是太饱了，还是外面的东西好吃啊。就是啊。两位客人，适才两位说要加一条鲈鱼带走，回家做鱼块。不用你们切啊，我们自己带回去切。对。可初夏呢，只有1条鲈鱼了，而另一位客人呢也十分想要，就问能不能多出1倍的价钱，请将这条鱼让给他。不行，这条鱼是我先点的，得归我。什么？加钱也不行吗？这客人说是他先要的，不肯相让。这样吧，你带我去一趟，我同他们说。哎，好。两位客人，这位想要鲈鱼的客人真的十分诚心，前来亲自相求。两位客人，我知道不应该夺人所好，但两位若是肯将鱼让给我，我愿意代付2位酒宴的账，并再送上一笔银钱。家中娇妻深爱此物，若不能将鱼带回去的话，只怕回家要跪算盘。我有那么馋吗？
会算盘？你们家有算盘可以归吗？崔家军解散以后，瀛州驻军10减7班，余下的防务由朝中的府兵接手。这可是一个绝好进攻瀛州的机会啊！连神剑队都全数葬送在西长京，李逆还拿这做法子，派使节质问我兄长，被兄长视作为奇耻大辱。只要进攻瀛州，没了崔家军，李逆8成会亲自领兵，到时候杀了李逆，用皇太子抵结硕的神剑队，还不划算？你办得到吗？我曾经说我能解散崔家军的时候，乌洛首领就曾经这样反问过我，我不都办到了吗？行，就再信你一回。梁帝，这是夫人叮嘱让我给梁帝送来的。夫人，夫人说，请梁帝放心，这药是最好的，事后也验不出来，不至于留下任何把柄。不行，殿下是何等精明心细之人，若是这样做，只会让他更加厌弃我。夫人说，梁帝不必瞻前顾后，家里人包括相爷都是这个意思。说是梁帝无法在东宫站稳脚跟，那相爷就白费了这若多力气。能不能令未来天子称一声阿翁，全看梁帝了。此举不异于自毁长城，我说不可就是不可。是。这可真是人间好滋味啊！你说你叔父家厨子只擅做肉脯，我看这话过谦了。这肉脯难道不难？难的是五味调和，这可是绝世之才啊！世间难得是知音，我是个俗人，也不懂这些。既然穆先生说好，那自然是好。你倒不是俗人。你是个行武之人，而且你少年得志，地位尊崇。先生由何得知？你左手虎口，右手拇指、食指都有茧，说明你常年持弓，善于骑射。你虽然身着便装，也没有佩剑，但你的坐姿随时保持着可以拔剑的姿态，说明你十分警醒，是个行武之人。那又为何说少年得志，地位尊崇呢？你们二人虽然隐匿身份，但上次的限量城和这次的肉脯，都绝非大富大贵之家不可出此菜肴。你再看他，虽然他每次都坐在你的下手，且说话行事之前必先得到你的示意，但他这同身的气派已经是一位世家子弟了，而你，明显地位比他更高，所以难道你不是少年得志，地位尊崇吗？你们家是不是有很多好吃的东西，甚至是外面听都没听说过、见都没见到过的？是又如何？我就知道事出反常，不然你又何必到我面前来炫耀呢？先生是个机敏之人，目光如炬。不过我确实没什么恶意，若先生不肯，
便带上肉脯离去。我绝无二话。行，你说说吧，找我办什么事儿？我若办不到的话，再走也不迟。听闻先生擅长做戏法，如同神仙一般，能够幻化万千景象，所以我想请先生变一场戏法罢了。没想到你也是个贪求神仙之术的人。实不相瞒，这个世上没神仙，我变戏法养上的不过是世人的贪念所使的障眼法罢了。话不投机半句多，你枉有富贵，还是好自为之吧。是也，非也，立而忘之。帝司李夫人，乃至于会有招还之举。而我等是为了一位长辈的心病，所以才想一求穆先生。所以你要我变戏法给谁看？一位长辈，男的女的？男的，姓什么？崔。这崔老头是做什么的？领兵打仗的大将军。是平凉大将军崔乙吗？是。那我若帮了你，你家的厨子立刻去先生府上，每日一道新菜，做足3年。好，那一言为定。这崔乙是条响当当的汉子，变戏法给他治心病，我愿意。不过呢，我还有最后一个问题。先生，请问，你是不是姓李啊？姓李又如何？不姓李又如何呢？也对，那我就当你也姓裴吧。你怎么啦？我总觉得十七郎有事瞒着我。你忘了上回你是怎么安慰我的？咱不是说好了吗？他俩之间的事情，有时候我们就不应该过问太多啊。可是他现在去哪儿都不带着我，有时跟小裴将军出去都匆匆忙忙的。那你是觉得殿下不带你出去，不告诉你，是因为他不相信你吗？不会的，他绝对不会不相信我的。那不就得了吗？也是，反正我也有事情瞒着他。你有什么事情瞒着他？这是什么？那，这个呢是西市的一间铺子，地方我反反复复看了很久，也叫了牙子去长眼。虽然地方不大，但是位置特别好，来往人特别多，特别适合做生意。你之前不是说你想要开一家店铺吗？我就给买了下来。这也太好了吧！哎，不对啊，你不是把你所有的银钱都给了我吗？你哪来的银钱买这铺子啊？十七郎大婚给我们发了不少如意金钱，我就用它买这个铺子了。你怎么不声不响，干了这么大一件事情？桃子，你看，太子和太子妃都已经大婚了，你啥时候嫁给我？这个事儿嘛，我可得好好想想。那你要想多久嘛？想多久这件事儿，我也得好好想想。你就不能给我一个确切的时间吗？你着什么急啊？我都说了，我得好好想想。哎，桃子，桃子，你到底要想多久嘛？桃子，你就不能现在回答我吗？当然不行了。哎，桃子。这杯酒敬殿下。
这酒烈得很，你不要再饮了。是。殿下尝尝这羊肉糕，是臣妾的母亲送来的，制法和外面不同，您尝尝味道。 那你怎么跟耳朵说的呀？我就跟他说，这么重要的事情，我可得好好想想。然后他就问我说，那我想这个事儿，你得想多久？我说那这个事儿我也得想想。你笑什么呀？我在想，那不得给耳朵急的抓耳挠腮的。那倒也没有。不过他这几天看起来是有些着急，好像总想问我想好了没有，又不好意思问，憋回去了。那你说说看吧，这么大的一件事情，我仔细想想，不是很正常？是，特别正常，一定要仔细的想好了啊。边吃边想，让他着急是对的。叫我一定要把药涂在太子殿下的酒杯上，要是我不听，就要放慢我全家人。愚蠢至极，愚蠢至极！你们这帮蠢货，你们真是害得我连唯一的指望都没有了。如今我是一败涂地，一败涂地。 殿下做什么？你干什么？我要罚你。干什么？竟有此事！如今可谓是一招不慎，满盘皆输。眼下，太子是绝无可能再来我这留香殿了。唉，夫人真是糊涂啊！不过你迟迟抓不住他的心，总不是办法。事已至此，我已无法在这东宫中立足。父亲，你可还有什么妙计？ 可以力挽狂澜吗？为今之计，只有釜底抽薪了。父亲的意思是，太子妃锋芒太盛，可惜这世上月盈则亏，水满则溢。万一天年不测，他突然间死了。 太子殿下纵然是伤心一时，也是无力回天呐。
只要这件事和我们顾家无关，那就快些让太子妃天年不测吧。是梦，我终于见到你了。你心里怪我吗？怪我没来得及回来救你。你不怪我，可是我心里头，我一直怪我自己。
么会在这儿？你为什么能让我看到我娘子？你们可以进来了。大将军，你怎么在这儿？阿英呢？大将军，您的病好了，您能认出我们吗？太子殿下一直想办法，想给您治病。 阿爹，阿爹，您怎么样了？阿英，你瘦了，也憔悴了。这些时日，让你担心阿爹了。大小姐，刚刚太医才来看过了，说吐出了胸口的淤血。 大将军神志清明，慢慢调养就无大碍了。知道了。我只觉得这心里有块大石头被挪走了，可是吓坏你了。这段时间可真是担心死了。阿爹没事了，真的。这些日子就像做梦一样浑浑噩噩。 现在总算是明白过来了。但是阿爹，您的头发全都白了。傻话，阿爹老了，头发自然会白。阿爹都是要做阿翁的人了，头发怎么会不白呢？嗯。您舒服点没有？好多了。好了就好。事先怎么不告诉我？这法子，太医说会很冒险，只怕会适得其反。其实我心里也七上八下的。你说要有个万一，我该如何面对你？ 但是后来我想，崔大将军是个用兵极勇之人，若他知晓，定然肯冒这样的险。于是，我便让穆仙鹤变了一场戏法，果然，这一击便将他体内的淤血激了出来，人也就变清醒了。17郎，谢谢你。我辛苦这么久。 你只说一句谢谢吗？那我要怎么谢谢你啊？现在还想不出来，可能再过几个时辰，我就想出来了。你说呢？这次一定要好好谢我。对了，我有个要紧的事情要跟你说。柳成风之死。 我觉得很古怪，毕竟他跟接硕勾结之事并未终结。接硕的首领乌洛的堂弟乌延，前段时间扮成商人混进了西长京，我已经派人跟了一段时间，但这个乌延实在是狡猾，一不小心就跟丢了。我觉得此人定是图谋不轨，不安好心。接硕八成是想浑水摸鱼，这么明目张胆的混进来。 或许京中有人介意，我让长安、万年2个县的捕快清查一下文牒，看能不能打草惊蛇，让他们露出马脚。
之前你遣人来接头，说你不想通过柳成风在中间递话，所以你是亲自来见我了。柳成风之前答应你们的事，都是我替他办的。但柳成风这个人，他怀有私心，若任他从中取利的话，会影响你们结硕的大事。所以我今天亲自来了，以显诚意。你身为中原的大官，如今竟然愿意亲自来见我，你是想让我们结硕替你办什么吗？只不过是一件小事，希望结硕能够帮我料理。倘若结硕能够帮了我这个忙，那么你们所想要的领地、盐、铁、米粮，我都会暗中给你们办好。什么事？杀了太子妃崔丽，她是崔乙的女儿，相信你们结硕一定会很乐意吧？你是当朝首辅，杀了太子妃，你不惧怕会有什么后果吗？无言大人不会失手吧？自然不会失手，不过就是杀一个女人。这回我带的手下里还有2个绝顶高手，虽然那崔氏是太子妃，但只要经过我精心安排，杀她不是件难事。好，那么从今日起，我与结硕便是盟友了。结硕所求，我一定会尽力；但我的所求，也希望结硕能够尽力。但我还是不明白，你为何要如此？世人眼中，首辅位极人臣，富贵已极。但前任首辅又如何呢？办完了治水征西2件大事之后，累出一身病来，暂且不说，还闹得君臣不和，最后落得个身败名裂的下场。家族子孙都发回原籍去种田。唉，当今天子是个糊涂的君王，昏懦无能且没有主见。我虽为相，且女儿在东宫做良娣，可是我们顾氏合族的荣宠前途，总不能寄托在这样糊涂的君主身上。除了杀太子妃这件小事，你还要我们做什么？自然是我于朝中与你们相商配合。如果朝中有事的时候，我会暗中通知你们，让你们在边境出兵滋扰。如果朝廷派出的将领是我的人，那么你们就诈败，让他立下战功。如果朝中派去的不是我的人，我自然会暗中想办法，让你们击败他。好，你这方法特别好。只要这仗打几年下来，那些军中立功升官的将领，就全都是你的心腹。我一个手无缚鸡之力的文官，想要暗中掌握兵权，自然要想些别的办法。你这个人胆子不小，野心也不小，但是我喜欢你。你放心，只要你肯帮助我们结硕，我们结硕自然也会全力帮助你。还有一件很重要的事情，柳成风这个人暗中恋慕崔林，你们杀太子妃的时候，一定要提防柳成风从中作梗啊。这些时，忽然西长京中加紧集合文牒之事，风声很紧，难以存身。为此，柳成风向我献计，要劫掳太子妃。他想劫了太子妃，与太子妃远走高飞。如此，用你们的话说，不妨将计就计，
将那翠林揭露出来杀了。哼！自从返回中原啊，我这心里从未如此畅快过。如此，尽可以利用乌洛，只要带走阿莹，我便可和她远走高飞，往后就远离这一切纷扰。幸公子，达成所愿，顺心如意。阿树，你改作跟我姓柳吧。你原本是孤儿，无名无姓，所以当时唤你为阿树。其实我也是一样，没有父母，也是孤儿。你若是跟我改作姓柳的话，那我便也有了亲人。谢公子慈祥。柳树，这名字真好听。来，快吃。好，多吃点。我想请岳父大人到青云观去住，那里十分清静，又有亲兵护卫。而且，玄泽也住在那里，这样岳父大人闲来无事，还可以教教玄泽。有个小孩承欢膝下，也会少思少虑，颐养心性。这个主意倒是不错。我记得小时候，阿爹教我习武的时候，最是高兴了。好了，殿下可以去上朝了。我还有一件要紧事要交给你。什么要紧事啊？我们那后殿那个浴桶太小了，换个大一点的吧。那什么，那个结束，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怎么又派兵来骚扰瀛州啊？之前不是说好了，以桑河为界的吗？陛下，自打解散崔家军之后，或许结硕以为有机可乘，故又来犯我瀛州。那就派太子去，他不是喜欢打仗吗？但是这次一定要狠狠地打他们一顿，让他们记住教训。陛下，太子殿下身为储君，不宜带兵犯险，还是由微臣带领镇西军前往吧。行，那就你去吧。是。陛下，臣以为裴大将军已有春秋，不如让裴元也一同前往，一路上也好有个照应。顾相说的有理呀，这当父亲的年纪大了，可不得儿子照应一下吗？说不得，说不得，现在全身的骨头都疼。这余下的公事，就着太子看着办理吧。是。
这么晚才回来啊？你都不知道，这裴大将军要出征，兵部顿时多了很多事情。还有，这不是因为大婚的时几日没有去朝中吗？我那父皇居然也趁机偷懒了几日。如今3省6部的文书都已经堆积成山了，我忙到这个时辰，也才处理9牛1毛。那你用了晚膳没有？我想吃涮肉，你跟桃子一起吃的那种。还有啊，人家桃子每次琢磨出新鲜好吃的，都会叫耳朵一起，你从来都不叫我一起吃。这有何难？我现在就去叫厨房准备。哎，都已经3更天了，这么晚了，别吃了，不如我们赶紧睡觉吧。不，还是要先吃涮肉。不，先睡觉。您就是传说中的崔大将军吗？我听过您好多故事，雪夜为接硕，大战沁水泉。那是谁讲给你听的？是韩将军，每天晚上我睡不着的时候，他都会给我讲故事。崔大将军，您的刀法天下闻名，韩将军教过我一些剑法，我能跟您学刀吗？自然可以啊，来，看好了。好，来。对，再来。到了青云观，阿爹的精神果然好了很多。崔大将军可以将你教得很好，那么一样可以将玄泽教得很好。哦，原来你是打的这样的如意算盘。这怎么能是如意算盘呢？崔大将军有玄泽承欢膝下，玄泽又很仰慕崔大将军，可以跟他学习很多很多东西，这难道不叫两全其美吗？是，殿下说的都对。你不能老叫我殿下了，你都好久没有叫我17郎了。明明昨晚刚叫过。那不算啊，那是你输了，我的彩头。哎，阿爷，我在想，咱们要不要先生2个娃，一个叫阿芷，一个叫阿道，剩下的慢慢再生。谁说我要跟你生娃了？之前你自己说的要生4个啊，不能少的。我什么时候答应过？你出尔反尔，说话不算数哦，又会算盘的。你昨天自己定的规矩。我可没说。哎，我不管啊，就4个。不行，我没答应过。那就6个、8个、10个。这丰银楼的制肉啊，真是百试不厌。昨天你派去我府上那个厨子，给我做了道新菜，叫烤鹿舌，我吃起来啊，觉得太咸了。但今天一吃这制肉啊，就觉得不相上下。穆先生为了家父的病，十分费心。这杯酒，是我们敬您的。哎，客气了。哎，对了，我听说这瀛州有一种大黄鱼，出自极冷之海，而且每年到了春夏时刻溯江而上。这黄鱼鱼刺十分美味，哎，可这么多年啊，我还从来没吃过。你既然姓崔，不如你替我弄些黄鱼子吃吃吧。必当尽力。好，那就这么说定了。你帮我弄黄鱼鱼子吃，我再送2位一个戏法，如何？真的吗？那可太好了！我一直问阿爹，他到底看到穆先生什么样的戏法，他无论如何也不肯跟我说。世人都说穆先生变戏法犹如神仙，那今天总算能大开眼界了。你是不是喜欢萤火虫？先生怎么知道？
我就用这小小的把戏，祝贺2位新婚之喜吧。多谢穆先生。两位，今日吃的可好啊？特别满意。谢过客人。哎，今日南边来了很好的活鲈鱼，客人要带一条回家做鱼块吗？好，那就带一条。客人上次花费重金才买得一条鱼，今日又给了我们肉多赏钱。我们掌柜说呀，今日这条鱼是柜上送给客人的。客人上次说家中并无算盘，我们掌柜说呀，这把算盘也是送给客人您的。哦，谢谢了。帮我告诉你们家掌柜，他可真是太会做生意了，不愧是西长京第1酒楼，注定生意兴隆。谢谢客人。客人，您的鱼。谢谢。给你算盘你就真要啊？咱们家确实没有算盘嘛。再说了，人家特意送的，不收的话岂不是失礼啊？那你打算拿着算盘做什么呀？何必明知而故问呢？当然是以备不时之需啊！你怎么会有不时之需啊？我当然没有不时之需了，我是怕你有不时之需。你这么狠心吗？这可是算盘。有人说了，他的娇妻动辄就让他跪算盘，与其枉担了这个虚名，还不如名副其实。我说笑的。小姐，啊，小姐，桃子，小姐，有件事，我想我必须得跟你说。什么事啊？咱们崔家军现在已经陆续裁撤完毕，留在瀛州等待裁撤的不过数百人而已。皆说犯境，朝中竟令裴大将军带着镇西军的人前往瀛州，并严苛县令，让这数百名崔家军将士即刻卸甲至贝州修筑水渠。据说这贝州官吏十分严酷，对待咱们崔家军的将士如同犯人一般，不仅克扣饮食，动辄还棍棒相加。这些人实在忍无可忍了，于是公推了一名谭副将，从贝州一路逃到了西长京，想要见一见大将军或是小姐。这件事情不要让父亲知道。是。这个谭副将现在身在何处？他是逃出来的，身上还有伤。到了西长京以后，一直在我们崔府附近徘徊。那日我回府里取东西，他认得我，跟了我好长一段路，见我身旁无人，才敢悄悄上前同我说话的。我认得他是从前左营的副将，只是跟从前比，实在是消瘦憔悴了不少。想必这一路定是吃了很多苦头的。他没有文牒，也不敢住店，说是这几日只能在城外的破庙里谋生。小姐，我们要不要把这件事告诉殿下？不，这件事情事关撤裁的崔家军，不要告诉殿下，免得他为难。这样吧，你约一下这位谭副将，去丰盈楼，然后咱们2个人假装去吃酒，先见一见他，然后问清楚贝州到底是什么情况。好。哼，都已经过了这么多天才吃上涮肉。殿下每天回来我都说可以吃，是你自己非说太晚了不能吃。确实太晚了嘛，哪有3更半夜吃涮肉的呀？哎，今天是个好日子啊，值得纪念。画册呢？快把画册拿出来，把咱们吃涮肉这一幕画下来。不画。那我随意种。那就是不在这边了。
那应该在那个方向。嗯，不准拿！哎呀，哦，我就知道，不给，不给，不给。怪不得你不肯让我看，你怎么能乱画呢？我分明就没有跪过算盘。你这么画，将来被我们的孩子看到了，那我岂不要被笑死？你现在没有跪，不代表你以后不会跪啊！我这叫未雨绸缪，啊不，未卜先知。你这叫颠倒黑白。不行，这也得撕了。不是，不能撕，我就撕，不能撕，我好不容易画的，就撕，给我，就撕。殿下，都已经卯时3刻了，难道殿下从前在军中，也是要睡到日上3竿的吗？让我再睡一会儿。快起来了，不要让朝臣们等着。来，起。我真觉得这一天好长啊，真的感觉度日如年。你呢？见不到我，是不是也度日如年？可是你晚上就回来了呀，所以白天也没有很难熬。可是我白天见不到你，我就很难熬啊。好了，你快点忙完那些公事，回来就能见到我了。那你打算今天做什么？我打算跟桃子去丰益楼吃酒。别去丰盈楼了，上次送鱼就算了，还送蒜盘，真是罪大恶极。好了，赶紧起来更衣了。等你抓紧忙完那些公务，一眨眼的功夫就能见到我了。见过大小姐。谭副将，属下以为再也见不着大小姐了。大小姐，大将军可安好？父亲一切皆好。啊，属下受贝州400余名原崔家军将士嘱托，进京前来求见大将军。大小姐，我们没有活路了。这是我们467人的联名血书，请大小姐过目。贝州官吏从上到下从来不把我们当人，我们也是忍无可忍，才写下这血书，真是字字血泪呀。这就是崔林，崔乙的女儿，李逆的太子妃。无言，事先我们可说好的，
我利用谭副将引出崔林，你们接硕就会帮我把崔林带到此处，暂时安身。然后，崔林归我带走。到时候李逆发现崔林失踪，他一定会四处寻找。你们是否能够得偿所愿，趁机劫杀李逆，就要看你们自己的本事了。没错，我答应过你。你也答应过我，事成之后就给我真正的神药，让我服下之后，哪怕我以后再也不吃药，也不会筋骨寸断而死。不错，我也答应过你。那你现在把神药给我，我把崔林带走。那他呢？任凭你们处置吧。殿下，西长京所有城门皆已传令关闭。我带人往东，你带人往西，剩下的兵分2队往南往北，给我1寸地1寸地的搜。是。走。用布把它裹好，趁着夜色扔进乱葬岗，那里面多的是各种乞丐的尸首，多一具尸体不会被人发现的。哼，这主意不错。偷走。我的药呢？这药不对，哪儿不对了？我之前在乌洛那里见过这种药，根本就不是这个样子的。既然你不肯好好上路，那就别怪我不客气。你想做什么？我本来念你曾经是一条好狗，想要留你一个全尸，只怪你不肯好好的把那毒药给吃了。现在只好用别的法子送你上路了。你想杀我？为什么？你太贪婪了。你不过就是替我们结束卖命的，却屡次折损我们的经营。现在还想带着崔乙的女儿远走高飞，那就一起到黄泉去吧。你刚刚问过我，为什么阿树不跟我一起行事？我跟你说，阿树去望风了。但其实，阿树根本就没有去望风。那又如何？他都不知道咱们这落脚的地方，还能来救你吗？但是他知道，顾相早就与孙敬勾结的把柄，他也知道我是利用顾相陷害崔乙，解散崔家军。他更知道，你们埋伏在西长京所有的暗桩，还有你们一路往北埋伏的所有藏身之所。有太多的人想杀我了，我当然不能相信你们接说人，对吧？阿树在哪里？快说！把神药给我，让我带崔林走。陛下，太子令禁军关闭了西长京的所有城门。什么？太子还下令说，即使有陛下您的旨意，任何人也不得出城。太子，这是要造反！陛下眼下得想想办法。太子，此举确实突兀，反正突然如此行事，这说不通啊！
自从到了西长京，禁军都换成了镇西军的人。若是这个逆子想要杀朕，朕一兵半卒都没有。不论你怎么搞倒我，我都不会告诉你们阿树在哪儿。我跟阿树早就约定过，如若是出了变故，没有了我的应许，12个时辰之后，他就会出手，带着我交给他的人证物证，一一都呈给李密。真没想到，养着帮着放羊的狗，现在竟然咬起主人来了。是你们先出尔反尔，毫无新意可言。我若是不提防着你们，我恐怕早就死了。给我这样，让我和随林走，一路上准备好接应我们的马匹，保证我们的安全，不得跟踪我们。这儿都是结硕的人，他们都是结硕最勇猛的武士，能徒手杀死草原的狼，撕下敌人的臂膀。你以为还能跟我们讨价还价吗？你要是再不说出阿树在哪里，我现在就杀了他！休想！休想！阿爷，你休想！阿爷。让开！殿下，这附近监视已经搜索过了，没有异样。禁军3部也已经奉命赶来，正由北向南搜索。下一个街口，我们在碰头。是。走。是。臣参见陛下。免礼，故乡免礼，免礼。太子下令关闭所有西长京的城门，而且说奉旨也不能出城。现在还在调动禁军，故乡，这如何是好啊？陛下，太子此举确实反常啊。不说别的，光是调动禁军就必须得先请旨。况且关闭城门这种大事，更会令百姓谣言四起，民心不定。是不是因为事出仓促，太子来不及请旨，便先行事了？那是因为出什么事了，才让太子关闭城门的呢？陛下，还是把太子叫回来一问，便什么都知道了。不想，你说太子是不是想造反？为今之计，还是速速把太子叫来一问，便知道到底为何了。好吧，宣太子入宫。是。梁帝，梁帝，梁帝，大呼小叫做什么？是，这是相爷刚刚特意派人送来的，是如意膏。如意膏真好吃。殿下，这边我都仔细搜查过了，没有什么异样。继续给我搜。是，走。
早就跟你说过，如果你敢动他一根汗毛，我就立刻去死。这样，你就再也不知道阿叔在哪儿。明天这个时候，你和你的手下都来不及逃走，就会被李逆的怒火撕碎。你以为我们来是毫无防备吗？你以为我们真的会把所有的退路都告诉你吗？你跟阿树知道的接硕布置不过是9牛1毛，毁了就毁了，我也可以放过你。但是这个女人必须得死。见过这个人吗？没见过。见过这个人吗？没见过。见过这个人吗？没有。见过这个人吗？请问见过这个人吗？这个人你们见过没有？启禀殿下，没有。殿下，没有。殿下，殿下，陛下传令您即刻进宫觐见。我现在无暇去见陛下，走开。太子殿下，太子殿下，陛下传令您觐见呢。于尽吗？这个女的有什么好的？等到她醒来，她愿意跟你走吗？她愿意。我看你啊，是一厢情愿。她心悦你吗？她如果心悦你，又怎么会嫁给李逆呢？她都是李逆逼她的。他是喜欢我的，可是就不喜欢你。我劝你就别再自作多情、一厢情愿了。不会的，不会的，他也是喜欢我的。阿英，你是喜欢我的，对不对？阿英，阿英，陛下，陛下，太子呢？老奴无能啊！这太子殿下说什么？太子殿下说他有要紧的事儿，无暇进宫见皇上。朕料到了。哼。见过这个人吗？没见过。殿下，附近宅院已经搜过，确无异常，继续搜。是。见过这个人吗？没见过。见过这个人？你见过这个人吗？没有。没有。你见过这个人吗？没见过这个人。怎么样？你们2个只能活1个。我觉得犯不着为他而死。反正他也不喜欢你，倒不如一了百了，把他给杀了。反正你也喝了我接硕的神药，不敢对我接硕不利。倒是这个女的，非死不可。好，只要你答应我的事情，你都办到，那就可以把他杀了。不过，我要亲手杀了他。哼，好，爽快。我们接硕的猎人遇到驯不服的野马，也会亲手一刀给杀了他。我特别讨厌赶到血，给他留一句全尸，不要见血。行，这是我们接硕最好的毒药，没有痛苦，入喉即死。更不会见血。快点儿！
你别怕，这个药不会有任何痛苦。